新北土城区内有许多山坡地，如果遇到强降雨或是连日大雨，就可能发生土石流。而在去年8、9月份的时候，永丰路及石门路的边坡就因此坍方了。公所施作挡土墙，避免未来再次发生意外。 我要惊死，因为进前倒一丛，看比这搁较大猫哦，倒来从为阮的路从位掉，因为阮家哦都没有路可以走，只有这一条。土城庭寮里的里长看着松落的土石，还是心有余悸，就是因为去年9月连日大雨导致边坡坍塌，有一棵大树就倒在路中央，还砸中停在路边的汽车，所幸当时无人车经过，才没酿成人员伤亡。这是我们社区 唯一的出入口，就是以后如果这边有大事，还是那个土石流垮下来，就是我们整个社区没办法出入。进前就是一丛大丛树啊倒来吼，暗时2点外啊，大家拢无法度通行，他马上通报区长、还有科长、还有台电哦，阮就拜托议员来看，拜托余坤来看，啊，余坤 甲区长都配合，将咱的这条路把它赶快建成。里长向公所通报之后，立即将道路抢通。后续里长邀集相关单位前往会勘，希望排除危机。 抢通之后，我们向市政府来申请摘准金，大约有186公尺，那总经费大约615万。那目前的进度已经有达到33%。那刚刚有地方里长特别反映，旁边有3棵树，大约还有些危急。那在上半段的部分，有一些这个边坡会比较陡峭部分，我们也会请厂商以专业的角度来做个评估。预计的完工日期呢是5月10号，也要特别感谢土城区公所 所有的同仁的努力，那今天呢，也希望说借由这个挡土墙的工程，能够让我们所有庭寮里的人都能够有一个回家的安全的路。希望工程能赶在汛期之前完成。而在土城石门路66到68号，同样在去年8月，因为连日大雨造成边坡坍塌，当时道路只剩下1台机车的宽度可以通行。 一样是在去年8月的时候，因为连日的豪雨造成上边坡的坍方情势，那我们第一时间也是请我们开口合约厂商立即来抢通，那已经在今年的元月来完工。土城区内有许多山坡地，一旦遇到豪雨，民众就可能面临土石流的威胁，因此如何预防豪雨成灾，成为公所的一大考验。